另外，沙拉越政党联盟胸有成竹，凭借辉煌政绩和稳定表现，势必能够在来临州选守住政权。这次将上阵所有82个州议席，放眼沙蒙赢得比上届州选更多的议席。沙蒙总秘书拿督斯里亚历山大林奇接受马新社专访时指出，自从沙州4党在2018年全国大选后脱离国阵共组联盟，这次是沙蒙首次以犀鸟标志上阵州选。而当前的挑战呢，就是让选民尽快熟悉年轻的新面孔。土保党副主席拿督斯里史蒂芬·伦迪也透露，沙蒙已经启动竞选机制，迎战第12届州选举。土保党、沙州人民党、民主进步党和沙州人联党5年前在国阵旗帜下上阵，赢得72个议席。